宝宝咳嗽干呕怎么办？吴玉丽，陕西省第4人民医院新生儿科。咳嗽干呕这个也是咱们小宝宝在日常生活中经常会出现的症状，很多家长会比较着急，尤其是没有带过孩子的新手宝宝妈会比较紧张。那么如果孩子精神状况 OK， 体温也正常，他只是偶尔的咳嗽2声或者是有点干呕，这个表现的话可能是喝水少啦，或者是空气过于干燥了，这种情况引起的。我们可以给他适当的喝点水，母乳喂养的宝宝给他吃点母乳，再观察。如果要是偶尔的不影响他的吃玩睡，我们没有必要过度担心。但是如果咳嗽的频率越来越多，或者是干呕的症状越来越重，甚至会影响宝宝吃奶的时候，这个可能就不再是一个生理的不适了，而是疾病引起的，这个就要及时的到医院去就诊了。专家提示：一，如果孩子精神状况良好，体温正常，只是偶尔咳嗽或干呕，可能是喝水少，或者是空气过于干燥，可以适当的喂点水。二，如果是母乳喂养的宝宝，可以给孩子吃点母乳再观察。三，如果咳嗽的频率越来越多，或者干呕的症状越来越重，甚至会影响宝宝吃奶，可能是疾病引起的，需要及时到医院就诊。